球车是你推来的吗？啊？我来说什么没有看到，我就觉得他没有学长啊。我看到球车走出来了。刚刚那个我一跟他们在里面。没有，我刚刚来的时候球车也不在这里。我不知道你。看一下，他会运手那个位置，就是球怎么动的时候，不会单纯站在这边，就是一定是会动来动去，一定会有比较好接的位置。就是想一想，每一球在哪边都会影响到你要球贴那边你可能就要跑过去，球这边贴了你要往上一点。他如果要这么长的话，站后面一点，就是会变。天哪，他攻击更大一点，自己都在干嘛？不要想赛，好恶心。哪个队友？这种太抠。你那种攻击，但我觉得说太难听，我也不会说。我觉得球高点就可以试着去打。是我发那么多钱给你推。
我
好球！加油！
这怎么结束啊？为什么按不了？